通常咱想讲要找头路，就爱去到公司，互人面试。新竹就业中心即摆就成立一个摄影棚，提供想要找人才公司伫网络开直播节目，甲公司小解互大家，互即寡找头路的人会当了解到。来到我们假陶乐的节目，然后来分享真才的资讯哦。欢迎我们的厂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专业的主持人加上公司代表，认真解说公司所需要的人才。透过网络放送给当咧找头路的民众，在厝内免出门，嘛使了解工作内容。我可以不用跟人资主管面对面，那也可以很快的，就是提出我们的自己的问题。在疫情期间，其实也可以减少就是防疫的那个，让我们在防疫的时候更安全。这样。新竹就业中心向准现代人常常用网络的习惯，打造一个专业摄影棚。内底人员嘛经过训练，做出来的节目看起来介专业。除了在疫情期间，会当降低人跟人的接触，对找头路的人来讲，也免遐尼紧张。每周3会固定邀请我们辖区的厂商来介绍他们公司的产业，还有他们职缺，还有他们劳动条件，甚至他们工作上所需要的一些技能哈，在线上哈，会跟年轻朋友可以互动、了解、介绍他们公司所需要的职缺。就业中心表示，未来邀请企业每礼拜透过网络在线顶小解公司参人才需求，希望咧找头路的民众对有兴趣的公司更加了解，早一日找到适合家己的头路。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。